中信兄弟新球季找来内野双洋炮耐克与佩卓，期盼提升打击火力，其调度势必压缩到胜归连线的发挥空间。王胜伟与陈江河长期盘踞黄山军二游管区，新球季面对洋将的强大竞争，表示将做好自己本分，但言谈间仍然感受到了捍卫先发的强烈企图心。洋将来就是对我们来讲是一个挑战，他也是来挑战我们。对啊，他如果状态不好，我们一样也是可以下场顶替，替球队拿下比赛胜利。我觉得这个比较重要，把我最有自信的做好，然后让教练团也有信心。对啊，说不定也会改一个野手的洋将也不一定。王胜伟去年大都埋伏第九棒，打击偶有佳作，但近两年进攻端表现较不稳定。而陈江河则是以精湛防守见长，二垒守备率连续四年超过9.8%，但打击较弱却是不争的事实。去年上半季在洋炮耐克固守二垒的状况下，胜归连线场次大幅下降。2015年如果双洋炮成真，黄金二游就得柴火。不过确定的是，一头一野一定是确定嘛，但另外一个是投手还是野手，其实还没有完全确定。最后确定在名单里面还没有完全有答案。双洋炮尚未成为定局，胜归连线要争先发还有机会。以王胜伟为例，除了体能，重量训练分量也更加吃重，就是希望增加中长程火力，在改造强攻球风的中信兄弟累积更多竞争本钱。外电新闻综合报道。